吊兰是一种常见的室内观叶植物，它的叶片翠绿，花朵洁白，形态优美，被人们称为空气卫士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吊兰在家里养护时需要注意一些问题，否则可能会对你的健康和运势造成不利的影响。本文将从科学的角度为你揭开吊兰的秘密，让你了解为什么家里不能养这种植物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吊兰的生理特点。吊兰属于百合科吊兰属植物，原产于非洲热带地区，喜欢温暖湿润半阴的环境。它的叶片有很强的光合作用能力，可以吸收室内的一氧化碳、二氧化碳、甲醛等有害气体，同时释放出氧气，起到空气净化的作用。但是吊兰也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在夜晚会进行呼吸作用，吸收氧气，释放出二氧化碳，降低室内的氧气含量，影响人体的睡眠质量。因此如果你把吊兰放在卧室里，可能会让你感到头晕、乏力、失眠等症状。其次，我们来看看吊兰的风水效应。吊兰的枝叶都是向下生长的，这在风水学里被认为是一种下坠的象征，会影响主人的运势走下坡路。同时吊兰的花朵也有一个不好的寓意，就是吊桑花会给人一种悲伤厄运的感觉。因此如果你把吊兰放在客厅、书房、办公室等地方，可能会让你的事业、财运、学业等方面遇到阻碍，甚至招来灾祸。当然这些都是民间的说法，没有科学的依据，但是如果你是一个信奉风水的人，最好还是避免养吊兰，以免心理上产生负面的影响。最后我们来看看吊兰的养护方法。吊兰虽然适应性强，但是也有一些养护的要求，如果不注意可能会导致吊兰的生长不良或死亡。一般来说吊兰需要以下几点注意。光照，吊兰喜欢明亮的光线，但不能直接暴露在强烈的阳光下，否则会导致叶片变黄枯萎。如果家里光线不足，可以使用人工光源来补充，但要避免使用热源，以免烧伤吊兰。最好选择光照充足的位置，如窗台、阳台等，但要注意遮挡阳光直射。水分，吊兰对水分要求适中，不能过多或过少，否则会导致根系腐烂或干枯。一般来说每次浇水时应保证土壤湿润，但不要过度浇水，以免积水。同时也要避免长时间的干旱，可以通过观察土壤湿度或用手触摸土壤来判断是否需要浇水。在冬季，由于温度较低，水分蒸发较慢，可以适当减少浇水的次数和量，以免冻伤吊兰。温度和湿度，吊兰适宜生长的温度范围为15至25摄氏度，过低或过高的温度都会对其生长产生不利影响。在夏季要注意避免高温，可以使用风扇或空调来降低温度，但要注意避免直接吹到吊兰，以免造成叶片的水分流失。在冬季要注意避免低温，可以使用暖气或取暖器来提高温度，但要注意避免过热，以免造成叶片的干枯。此外吊兰对湿度要求较高，但也不能过于潮湿，否则容易引发病虫害。在干燥的环境中可以使用喷雾器或加湿器来增加湿度，但要注意避免喷到叶片上，以免造成水渍。在潮湿的环境中可以使用除湿器或通风器来降低湿度，但要注意避免过于干燥，以免造成叶片的皱缩。施肥，吊兰的根系较为敏感，容易受到过度施肥或土壤质量不佳的影响。一般来说每隔2至3个月可以给吊兰施一次稀释后的液体肥料，但不要过量，以免造成叶尖焦枯。此外选择适宜的土壤质量也很重要，可以选择通透性好、保水性强的土壤来种植吊兰，如腐叶土、泥炭土、珍珠岩等，但要注意定期换土，以免造成土壤的酸化或盐渍化。综上所述，吊兰在家里养护时需要注意提供适宜的光照、水分、温度和湿度，并合理施肥，以保证其健康生长。如果家里的光线不足、水分管理不当、温度湿度不合适或施肥过量，都会对吊兰的生长造成不利影响。因此养吊兰需要综合考虑这些因素，并进行适当的调整和管理。如果你想在家里养一些植物，可以选择一些更适合室内环境的植物，如仙人掌、绿萝、芦荟、君子兰等，它们不仅能美化居室，还能给你带来好运和健康。希望本文能对你有所帮助，如果你喜欢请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让更多的人了解吊兰的秘密。谢谢你的阅读。杜家，人人可用的 AI 创作工具。